这是扎了第一针了，这是最后一瓶了，马上输完了，还有一半。哥喝水。放这儿就行了，放这里。妹妹今天叫的医生过来。哎。哥 ，Are you OK。真是病来如山倒啊！本身呢，今天，我想的是还要正常直播工作的，但是呢，身体确实是接受不了。然后妹妹打电话叫的医生来家里边给打吊针，到现在感觉稍微好一点了。还给烧了这个姜热水。因为 today 这个finish了，然后妹妹就可以回家了。今天休息一天。今天呢也是情人节，我不想打扰他跟丁，然后到时候你回家跟丁过个节吧，本身中午说在家一起吃饭的，然后呢我早上也没起来，下午的时候我让他过来找的医生，希望快点好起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就这吧，老铁们啊，我先休息休息，如果说空了给大家直播啊。家人们大家好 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然后那个今天上午妹妹带我去他们当地的医院看了个病，然后那个我现在咽炎特别严重，然后呢加上这个鼻子有点鼻炎，今天中午呢，现在妹妹下班回家了，回家休息吧，下午呢别来了，休息一下，我这两天我不舒服 ，I'm sick。OK。哎呀，太难受了。你们回家慢点没事，不用担心拜拜，回去吧。我这几天我看看，如果说我稍微好点，我就上班；如果说这个身体状况不太好，那我就先休息几天。大家呢也就到这儿了啊，拜拜，再见，拜拜。